好，再我们再看哦，目前的这个是我们的好朋友小平哥哈、因为过去其实高虹安他在鸿海集团下面的时候呢，他们就非常的会social，然后呢，各大吃饭的一个场合，通常会有不同的一个商人啊，不同的一个财团啊，不同的一个企业，反正多交朋友是好事嘛，对不对？然后呢，后来呢，小平哥就说哈、就说赞整个高虹安又美又可爱，但是呢，有一位媒体界大佬三四年前就劝高虹安跟李宗廷分手，没有错。这个媒体界的大佬呢是非常出名的，但是这个名字我们不能讲，因为我们惹不起。你要不要跟你的一个男朋友来做分手？那时候高就有点尴尬，他就微笑嘛，对不对？那个时候呢，这个媒体大佬就说静下心来，别再往下坠。但后面事实呢，这个媒体大佬果然是我们市场上重要的人，为什么呢？第一个，当立委，他李宗廷是地下立委嘛？对。当市长，他李宗廷是地下市长嘛？目前来看也都是嘛，所以才出现了所谓的"一人做事一人当"，小丁做事小丁当，那 Jack 做事谁来当这个问题？好，好，后面呢？寇姐的爆料，后面更有趣了。寇姐就说呢，高虹安骗到什么郭台铭，发生什么事呢？高虹安在去年的年底十二月的时候，他要上任到整个新竹市的一个市长了，据传在十月底。十一月初，郭台铭呢就约他到信义富邦说：“哎呀，毕竟是自己的干女儿嘛，对不对？那过去呢也是我驾虎到柯文哲那边去的。干女儿谁说的？是你说的？哎，外面的传闻，好，外面的传闻。好，现在很小心。嘿，重点就是到信义富邦来吃个饭。那那时候吃个饭的时候呢，那时候呢，郭台铭就语重心长的跟他说。”你的男朋友啊，你还是跟他分手吧。那那时候高虹安的那个，我不知道他吃饭那时候感觉怎么样，可能拿着碗啊抖啊抖的，到底情况怎么样我们不晓得啦。但重点呢，想不到这件事情呢只是江湖传闻。靠靠前呢，他就说了，他在脸书呢引述整个邱明玉在整个所谓的民事上面的一个说法，他就说了，高虹安爆出跟李姓公费的助理在任职鸿海后，董事长郭台铭知道两个人交往非常反对。然后那时候呢，高虹安后面想一想，他就跟郭台铭说：“好啦，我跟李宗廷分手了。”这是去年十月底、十一月的事情。但各位有没有分手呢？没有分手，为什么呢？因为二月的时候，整个回高级住宅，他们进去看到两个情侣的时候，高虹安就这样子，没有分手啊，因为新竹市的新闻稿就说那个跟男朋友住啊，没有错啊，李宗廷又说他在那边住啊，没有错，还是没有两个男生住，没有啦，就是两个在住，所以呢，简单的事情就是现在对于高虹安来说最大的一个麻烦是一件又一件，但现在呢，我认为最麻烦的一件事情就是什么叫做脱裤子放屁，多此一举。你那个豪宅，你就那时候就大胆一点，就说啊，这个我们朋友搞我 O N 的，嘿，一当尊李宗廷行多底下，看情况怎么样说清楚。现在单单为了这个五万块，我先跟各位说，就不要公布合约嘛，对嘛，就不要公布合约。其实怪都是怪王义川呐、王义川那时候就教他，他就说那个时候你就不要说是高虹安租的，你就说是你男朋友租的，两个人之间没有结婚，然后呢，两个人男欢女爱，这个就逃得掉。过了两天，这个租约就出来，所以呢，从头到尾，这个都是王义川的错。是，好，非常谢谢这个宽哥哦。看起来这个媒体大亨跟这个郭董啊，都是这个低卡的这个网迷啊，因为感情的事一律建议分手。